那我们看到这一题，好，题目告诉我们呢，这一个7位数啊，它除以11，好，它除以11之后呢，会余3。好，那他问我们这个7位数呢，如果除以4的话，会余多少？好，同学这一题呢有点难哈，有点难。那我先把题目变简单一点。好，如果呢我把题目改一下，这个余3不要，好，我把它改成整除。哦，我如果把题目改成整除的话，本来是题目是余3嘛，如果我把它改成整除的话，会比较简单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先把它改成整除，那我们再来想余3的话怎么办？好，如果整除的话，来这里应该怎么填？我已经把它抄下来了哈，392340空格，392340空格抄下来了。好，那你来看到来下面加起来总共多少？9加3加0是不是等于12？好，那你觉得上面加起来应该要多少？上下才会一样，因为3加2等于5嘛，再加4等于9，所以说这里应该填多少？应该要填3嘛。好，这里应该要填3。好，所以我把这里填3。这样看得懂吗？好，那我填3的话，这里是就等于12了。好，等于12的话，上下差多少？差0啊。哦，上下差0的话，它就是什么11的倍数嘛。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哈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知道了，如果我这里填3的话，如果这里填3的话，那这一个数刚好是11的倍数。但是题目是问这个吗？不是题目是问说，除以11会余3呢？这样子是整除啊。那我要余3的话怎么办？我就再加3就余3了嘛。所以说我填3的话是整除嘛。那我填6，我如果填6的话，填6的话就会余3了嘛。这样听得懂意思吗？所以说这个空格应该是要填6，这样可以理解吗？因为填3会整除嘛，那我填6的话，不是就会多3出来了，就会余3嘛。好，所以说这一个应该要填6。好，那我把这一个填6之后呢，来这一个7位数除以4，来除以4的话，余数是多少？来，余数是多少？你可以真的除看的哈。那其实你只要看最后2位就好了，因为我们要看会不会被4整除。除以4会不会整除的话，是不是看最后2位啊？这个一样看最后2位啊。来，06除以4多少？6除以4，6除以4应该是1，余多少？余2嘛。所以余数是2。